水果富含维生素，像你这样的就应该多吃这个橙子。你等着啊，我马上给你洗回来。哎，不用了。不喜欢水果啊？没关系，我的重头戏在后面。顾医生啊，你们当医生的是不是都特别的身心交瘁，很疲惫，是不是这种感觉？这种感觉我懂的。我高考前夕的时候吧，睡不着觉，焦虑，脱发，那头发大把大把的往下掉。但是我用了这个，脱发的烦恼都没有了。这个超级厉害，国外进口的，防脱洗护套装，而且还赠送生发精华。我真的没有骗你，用完这个以后，我这个发际线全都长出来了。不是，但我不是说那个顾医生您发际线有后退的嫌疑啊，我只是觉得您可以防患于未然嘛，是不是啊？看样子您不是很喜欢这个。没事没事啊，我还有更好的。顾医生啊，您现在有没有觉得身体被掏空的感觉？你们医生呢，常年累月不是做手术就是问诊看诊，什么精力啊体力啊都完全跟不上了。我懂这个，我上网查了一下，这个东西可以补充营养，尤其是像你这种30岁左右的男人。男人的加油站，加油啊顾医生。林小姐，我很忙的，下午还有会诊。手术的事情我建议你和严医生商量，你的心意我领了。我觉得刚刚咱俩不是聊得还挺好的吗？哎，怎么的了呢？哪出现问题了？顾医生啊，这个东西真的很好用。明白明白。顾医生，我没有其他的事情，我就是跟你说一声，我在门口等你啊，拜拜。